大家好，我是 Fion， 你是不是今年刚刚毕业的职场新鲜人呢？你会不会在这里现在找工作，还是在这里找自己的事业方向？你有没有想过可以怎样可以更加了解自己呢？发掘你自己的强项，以及你认清自己的优势，又或者你想了解创业家和打工仔之间究竟在思维上有什么分别？9月16号我们特别为你筹备了一个免费的职场探索规划速成班，并且请来这个星级导师 Simon Chow 和你一起探索现在职场所需要的技能，令你可以在职场上发挥得更加出色。我们在这个课程里面为了令你可以有更深刻的体会，特别加入了很多的活动给你去体验，包括练习怎样突破自己的舒适区，以及掌握成长思维创造更多机会，为自己的职涯设立了这个目标，只需要一天而已，一天就可以帮到你在职场上突围而出。记住9月16号上午9:30到下午5:00，铜锣湾黄室堡35楼安达专业培训学院举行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关于这个课程的内容，可以扫描在这个 QR code， 又或者直接联络我就可以报名的了。我相信只要你有心发掘自己的潜能，我们绝对可以帮到你创造无限的可能，令你梦想成真。课程只有40个名额，不要错过这一次的免费体验的机会，快点联络我报名啦！期待在这个课程里面见到你，到时见啦！多谢大家收看《愿你理财》的今日分享。